盘点2024年北京 EXPO 最值得关注的10件轻量化装备。第一件，鱼尾 Zero Pump， 口红一样大小的充气泵，续航却达到25分钟，裸重只有33克，装上电池46克，电池上有 Type-C 的充电口，可以重复充电，并且适配于 Zero 系列的其他产品。第二件，同样也是来自鱼尾 Zero 系列的 Matrix 充气睡垫，长方形款 R 值 5.6， 重700克，长183乘65乘7厘米；木乃伊款 R 值 6.0， 重520克，长183乘55乘7厘米。我168的个子，睡在上面还是绰绰有余的，舒适度也不错。中间的假铝膜棉能够有效反射人体热量，起到锁温保暖的作用。第三件 Arefa 全碳纤维月亮椅，白色这款我真的太爱了，重量只有750克，却能承重100千克，进口大力马面料，耐磨抗撕裂，全碳纤维的骨架，硬度是钢铁的7倍。背面的挂点设计和省力的拉环设计可以说是细节做得非常到位了，收纳起来只有这么大，连收纳包的颜值都逆天了，甚至可以当一个时尚挎包使用。现场还有一款粉色的也很好看哟。第四件，原始人新款双人徒步帐篷，不得不说白色还是很吸睛的，1.5千克的重量，15D 的双硅面料，防水指数5000以上，帐篷采用了膨胀防水线缝纫，无需涂胶，内外帐一体，但是又相互独立，搭建方便，并且能够有效的防止帐内结露，就是空间略显局促，两个人睡会有点拥挤，单人使用还是不错的。第五件，凯斯的纯钛功夫茶具套装，一个盖碗，一个公杯，一个茶滤，3个小杯，总重只有225克，可以全部收纳在盖碗里，用配套的网袋收纳非常轻便。唯一的缺点就是价格有点贵啊，哦不，这是我的缺点，不是他的。第六件，山之泉独山单人4季帐，1.6千克的总重量，韩国 DAC 的帐杆，大力马风绳，外帐15D 双硅面料，防水指数3000，帐底20D 尼龙 ，PU 涂层，防水5000，内部空间比较大，头部空间很不错，外帐也可以单独搭建当做庇护所使用。第七件，山之泉的鹰199以及可以搭配使用的鹰 V6， 鹰199应该是目前市面上最轻的蛋炒店了，190克的重量，1.8的 R 值。这个鹰 V6 就比较有趣了，由于我懒得整理文字了，还是来听听主理人给我们介绍吧。这个是一个多功能垫，第一，它可以做头枕，因为它是和这个鹰系列的话可以完全吻合，它不会跑，这样的话它的高度和头枕的高度也是比较适合的。第二，如果是环境温度比较低的话，那么你的躯干会比较凉，它可以把它打开，作为一个躯干部位的一个加强，这样的话你躺的这个地方它也会滑，这样的话你躯干部位的话，整个的话厚度会增厚，保暖性能会增强。第三个用途呢，就是说徒步过程中呢，你可以简易的把它作为一个小垫。Nice。第八件，木高迪轻骑 ULR EXO Pro 双人徒步帐，采用超轻 DAC 铝杆，速搭式外骨骼支架，轻便又昂贵的粗本面料，所以仅仅1.35千克的重量就能拥有足够双人使用的大空间。当然，价格也不会便宜，保守估计5000起步。最后能不能投入量产，也得看市场反馈了。第九件，奈特科尔 NU25UL 轻量化头灯，这也是我的自用款，只有45克重，最高可达400流明，有聚光、泛光、混合光、红光4种模式，聚光灯和泛光灯都是主灯级，650毫安的内置电池，续航可以达到3到10个小时。如果不喜欢太细的头绳，可以选择 NU25， 重量也只有56克。第10件 UL 玩家基本上人手一个的奈特科尔碳纤维充电宝，质感无敌，1万毫安的容量，只有150克重，2天1夜的徒步基本够用，还有2万毫安的，重量就要来到290多克了。以上10件轻量化装备，有没有你感兴趣的呢？如果有任何问题，可以到评论区留言哦。